好，命运，灵魂冲击！我会带领日月帝国大军，踏平原属斗罗大陆3国，一统天下。今天之后，我会不惜一切阻止你。阿泰将继承我的位置，成为极北冰原之主。任何违背极北冰原规矩的存在，都将是我的敌人。妈妈，那我呢？小白，你是我的家人，以后就一直跟着我吧。我能感觉到，你距离瓶颈已经不远。这次的瓶颈凶险异常，你突破的几率不足30%。跟着我。你或许有另一条路可以走，另一条路，一条成神之路。冰是水之坚硬，柔和的水滋润万物，是生命之源。但冰却可以令生命完结。天梦，我感觉雪女跟以前有些不一样了。她本是天地间孕育的生灵，是超脱人与魂兽概念的存在，而现在她似乎多了一丝感性。他与宇浩的融合，比我们2个更深。要知道，伊老可是比肩神奇的存在。他燃烧神石，促成雪女与宇浩融合，让2者血脉相连。这是我们所没有的。也许从心底里，雪女就是将宇浩看作爸爸的吧。水和冰，从某种意义上来说，不只是温度的变化。更是生与死之间的转变。绝对零度是运动的极限，生命的终点。冰水转化亦是生死的轮回。谢谢你，雪女。终于领悟到了控冰之法的真谛。恭喜你，爸爸。想不到极致之冰的真谛，竟与亡灵魔法殊途同归。我们该出发了。团长、副团长，目前已探明总计12条矿脉，矿脉纵横交错，储量各不相同，但无一例外都是品质相当高的稀有金属。其中有2条矿脉出产的稀有金属，更是特别珍惜的品种。很好，继续挖掘，不惜一定程度的浪费，要用最快速度将这些矿脉全部开采一空。是。半个月了，营地附近平静的有些奇怪。难道他已经离开？还是……暴风雪预警！快！快啊！全师小心，这场暴风雪不太对劲。
受潮，是他！快，全军准备迎战！将他们赶出极北冰原！快启动联动防御护罩！第一、第二大队进入阵地，重炮轰击受潮。第一小队解决他。第三、四预备役，维持联动护罩，集中火力攻击天空，不要管地面的敌人，向空中攻击，全力破坏他们的防御护罩！休想得逞！长长老山的9级远程魂导器。凤翼天翔，听从彗星雨。冰壁帝皇先帝七魂技，武魂真身。在玄女2次点破后，我的极致之兵有了质的升华。小贼敢尔！全军听令，集火！这极寒之地大大限制了火凤技的威力。八角玄冰右腿骨技能，八角万象刺。第5魂技，九天神火。回我9级魂导器，第6魂技烈焰羽翼，我要你们赔偿！我的极致之兵不是你的半吊子火焰能够抗衡的。
这是一次警告，人类离开极北之地，这里不是你们该来的地方。下一次，我们将不会手下留情，一切生命都将被冰雪同化。团长，团长你在哪里？蓝凤奶奶，这是我执掌火凤凰魂导师团以来第一次彻底的大败。团长，军队死伤无数，魂导武器尽毁，辛苦开采的稀有金属也都被一扫而空。但我绝不会放过这场突袭的幕后黑手霍雨浩。你够狠！别再落到我手里！好一场大胜，爽！那个人类女性的武器真的厉害。我都做了准备，还受了伤。这就是外公你说过的魂导器吗？有话好好说，能不能别叫我外公？妈妈叫你爸爸，你不就是我外公吗？外公，外公，外公！怕了你了。原本我还不相信人类能够研究出什么对付我们的武器，看来我真的是井底之蛙了。人类竟然已是如此强大。这只是一支先遣队，日月帝国真正的底蕴还远远没有亮出。这也是为什么我希望在突袭之后给他们个教训就撤离的原因。正面对抗，我们会付出很大的代价。这次的任务我们已经完成了，那我们就先回去了。请您代我向雪帝问好。阿泰，他会成为一名合格的极北冰原之主。雪女，极北之地的魂兽比之星斗大森林更为团结，核心力量甚至不逊于星斗大森林的5大凶兽，难怪你能在极北冰原建立一方乐土。你还没有见过星斗大森林真正的核心力量。难道上次发动兽潮的5大凶兽，还不是他们的核心力量吗？你对兽神帝天的认识还远远不够。他不只是统御着星斗大森林，本身更是我们魂兽共主的代言人。如果他真的想要不惜一切代价对付你们人类，那就不是一个星斗大森林暴动了，我们极北冰原也要接受他的调遣。到了那时候，就是玉石俱焚的局面。你刚才说什么？帝天是你们魂兽共主的代言人？魂兽共主是谁？只有我、帝天、邪帝这种生命悠长的存在才知道共主的存在。我们魂兽共主本来就是神，龙神。龙神？他还活着？龙神是最早诞生的魂兽，在神界拥有着属于自己的神位，并育有9子。后来不知道什么原因，龙神陨落。陨落后，龙神分裂为金龙王与银龙王2条龙，二者各擅胜场，却都无比强大，纵横于斗罗大陆之上，共同统御着我们魂兽世界。后来，斗罗大陆遭遇了一场巨大的劫难，在这场劫难中，整个龙族共同对抗劫难。
最终几乎全都死在了那场大劫之中。帝天就是大劫之后硕果仅存的强大龙族，所以我会说他是魂兽共主的代言人。金龙王和银龙王还存活着吗？也许只有帝天知道。妈妈，外公，我们现在要去哪里？和你说的那个史莱克学院吗？原路返回只会跑进日月帝国的埋伏圈，所以我们要横贯极北之地，先前往天斗城，然后绕道返回史莱克学院。天斗城，他们的发源地，在那里可能会遇见一位故人。好爽，好爽，真是太爽了！外公，我不想走了，这里真是太舒服了。你要是常住下来，还不把这里的仙品药草吃光了？不吃吧，它们闻起来好香。我有更好的。我在玄冰水。快走吧。外公对我真好。悠悠，后会有期了。下次别带他来了，太可怕了！秋秋，怎么只有你一个人？我们开采了大量的冰级神晶，但开采期间，日月帝国突然来了一支军队，驻扎在龙城外。宇浩让我先将这个带回，自己去探查龙城外的那支军队了。在龙城这个苦寒之地投入大量的人力，日月帝国一定有什么图谋，但这不是他以身犯险的理由。秋秋，你先把冰界神经送到轩老师那里，我去把宇浩带回来。我去吧。梧桐，正好有一些事情，我想找霍宇浩确认。好，秋秋，你把龙城的具体位置跟梧桐说一下。以霍宇浩的头脑，肯定是不会原路返回的。他此刻应该在。天斗城，曾经的天魂帝国国都，现在已经完全被日月帝国控制了。他们就是在这里建立发展起来的。这里是一切的源头。小雅老师，无论如何，我一定会帮你把咱们唐门的发源地夺回来的。小雅老师，你在哪里？这座皇宫内布置了大量监测用魂导器，若非命运之眼将精神探测的感知提升到最敏锐状态，我也抓不住监测魂导器露出破绽的瞬间。天斗城是天魂帝国国都，
也是消亡于历史长河中的天斗帝国的首都。占领这座城市，对日月帝国意义重大。留守此处的负责人应该地位尊崇，并且圣灵教也会派人进驻天斗城。萧雅老师是圣灵教圣女，又是天斗城出身，按理说是最合适的人选。冰爆术，冰爆术有瞬时和蓄力2种引爆方式。瞬时引爆的优势是猝不及防，而蓄力能够将爆炸的威力提升到最大。可以了。前面就是皇宫的中心区。命运，精神探测。1道、2道，至少有3道精神屏障。来了。跑了。怎么还不追来？太蠢的虎，连调虎离山都调不上来。也罢，多释放些精神力气息出来吧。顺着他的精神气息找，他跑不了。来了，一个魂斗罗，一个封号斗罗。这个魂斗罗是精神系的，他比封号斗罗的威胁更大。高爆魂导炸弹，激活！我的猎物，你去哪儿啊？混蛋，他逃了。可惜他遇到了我，我闻到你的气息了，追！对他！大喊无血！接着跑啊！这是要垂死挣扎了吗？第6魂技，幽海猎魂掌3香狼猿魂武技能，瞬移，居然还会瞬移！脚下是什么？怎么有一股寒意？救我！不好，想跑已经迟了。冰爆术！我的腿！水眼长老。你俩不要靠近！这爆炸让我想起了一些不堪回首的往事。天斗城是万年古城，战略要地，红尘唐楚。你我承蒙陛下器重，担任着天斗城正副城主。如今遭到偷袭，这责任我们可都担待不起呀！竟敢当面向老夫施压，这圣灵教是越来越嚣张了。温度骤降好多，
问题。红尘堂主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明德堂可没有这种大范围急剧降温的魂导器，我亲自去看看。调虎离山城了。刚刚放开精神探测扫描皇宫，发现宫内只有3名封号斗罗，已经全部被调出，唯独的1名精神系魂斗罗也在刚才被击杀，可以继续深入皇宫内部寻找萧雅老师。小白的修为相当于96至97级超级斗罗，单独面对惊鸿尘，全身而退不成问题。我可以放心潜入皇宫了。好冷啊！这种程度的降温，至少也是封号斗罗的手笔。我们真的要掺和进去吗？少废话！精神探测扫描了整个皇宫，都没有萧雅老师的身影，看来必须要抓个舌头，精神干扰。你是什么人？敢挡我的路？魂圣，那正好。休想逃！受死！第4魂技鬼哭噬心，第7魂技灵眸真身。这是哪里？我的头好痛啊！蛇都抓到了，赶紧撤！不好！没想到会是你。如果不是溪水告诉我你的存在，真是难以相信。这么短短几年时间，你竟然已经成长到如此程度了。我也没想到，在这里竟然能见到您，龙前辈。凝聚第1魂核后，我才真正感受到了龙逍遥的强大。他的出现，已经断绝了我一切可能逃跑的路线。年轻人，上次你我之间的赌约，我还记得很清楚。那次你就给了我一些惊喜，此刻的你，带给我的惊喜却更多。你已经是魂圣了，而且距离魂斗罗已经不远。穆兄真是收了个好弟子啊！请不要提我的老师，如果老师还在，一定会羞于与你为伍。老一辈的事情，你们年轻人不清楚的。我是不清楚，我只知道你助纣为虐，圣灵教若无你的存在，会如此肆无忌惮吗？如果日月帝国统一了大陆，恐怕全人类都要成为圣灵教的奴隶。这就是你想要看到的吗？你以为邪魂是天生就是邪恶的吗？
每一位邪魂师几乎都是可怜之人，他们都不知道受过多少苦难，这才造成了性格上的偏激。可怜？别人我不知道，就说死神斗罗叶溪水吧，明斗山脉一招死神塔，就引千万军民瞬间陨灭，这可是我亲眼所见。死神塔不仅杀人无数，更以上万灵魂滋养，他根本就是人间魔王。我早已经没有退路了。为了溪水，我愿意做任何事，譬如杀了你。你别过来！溪水，你受伤了。与你无关。来人！快把祭品给我带上来！是谁把你伤成这样的？禀太上教主，祭品带到。还不够，该你们为本座效忠了。这片大陆应该没有别的极限斗罗了，究竟是谁能伤你？还能有谁？当然是你至交好友的宝贝徒弟了。霍雨浩，他现在顶多魂圣实力，怎可能打伤你？就凭他，当然无力与我作对。这等机遇，此子不除，将来必成圣灵教心腹大患。溪水，你这又是何苦呢？母兄早已西去，你何必为难一个小辈？更何况，当初是我。龙逍遥，这是你欠我的。逍遥，我只有你了。我答应你，完成钟离老鬼的心愿后，你我就离开圣灵教，再也不掺和这混乱的世道了。太上教主，凤灵求见。进来。启禀太上教主，大供奉。火凤圣女刚刚突破封号斗罗瓶颈，
好，很好。他的第9魂环，老身亲自为他猎取。老身看看火凤圣女的凤凰邪火修炼到何种地步了。霍雨浩，是时候做个了断了。这个人有心结，或许我还有逃生的可能，至少我还有兽神帝天的逆鳞在。你是在指望着兽神帝天的力量保护你吗？我感受不到逆鳞的联系了。帝天的本体是金眼黑龙王，我的武魂是黑暗圣龙，二者是同族，我自然有的是隔绝他的手段。对付晚辈区区一个魂圣，却是做得如此周密，前辈倒是谨慎。溪水早就告诉过我你的情况，我不会重蹈覆辙。看了有一会儿了，出来吧。小姑娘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为什么我就不能在这里？他藏在旁边，不止一次想要对我出手，只不过一直找不到机会而已。走吧，我们换个地方，这里太吵了。很想知道我为什么会在这里吗？活下来再告诉我答案吧。发现黑暗圣龙之后，你为什么不跑？既然来了，我就不会逃跑。我答应了贝贝大师兄，要带你回去。放心，我会保护好你的。这是我要说的。瞬息千里，这是空间之力，不愧是极限斗罗。怎么，怕了？怕？有什么可怕的？你无非就是比我们多活了几年而已。如果我们是在同时代，谁怕谁还不一定呢。好，说得对。如果是在同时代，我恐怕真的未必能够稳胜你们。你们是现在这个时代的天才，不过我也是当年的天才。现在回想起来，仿佛200年近在眼前呢。他要杀我们，刚才在皇宫就能得手，何必费心带我们到这里来？来吧，你们2个一起上，让我看看你们这些天才的年轻人究竟能够发挥出怎样的战斗力。尽全力一拼吧，你们没有任何逃走的可能。战士战死在战场上，也算死得其所。有趣，这小子吃定了我身为长辈不会率先攻击，居然毫无顾忌的蓄力。武魂真身，修罗之瞳。好奇异的魂环配置，玫瑰金，从没见过的魂环颜色。这个魂环让人感受到气运在环绕，这与白色魂环也有关。这小子精神力的强度已经达到了封号斗罗的层次，而且比一般封号斗罗更为凝视。
没有魂力波动，也不是精神波动。你们的表现很不错，但该结束了。毫发无损，这才是极限斗罗的真正底蕴吗？龙影垂天，散开！剥夺和命运之伤，降低对方的物理防御和精神防御，再以修罗之瞳爆发最强灵魂冲击。龙逍遥果然选择以精神力对抗，继而在精神力对撞的瞬间，发动三生狼元魂舞的瞬移技能，一入式硬接龙逍遥的精神攻击。命运头骨可以在1天内免疫3次精神攻击。龙逍遥却实打实的挨了一记最强状态的灵魂冲击。饶是他极限斗罗，也会有一瞬间的迟滞。就这一瞬间的时间差，让我有了逃出升天的机会。快！都对了。只差一点，你真的只差一点点而已。现在，我必须要承认，你比我年轻的时候更有天分，几乎在我手上成功逃遁了。可终究，我也没能离开，不是吗？应该是我们，但我们还没有输。梧桐。任何一刻，我们都没有输。梧桐，你不该回来。不，宇浩，你数次舍命相救，我岂能舍你而去？出来吧，龙逍遥。宇浩，前面的战斗为了保护我。你的魂力损耗巨大，快抓紧时间恢复魂力。我有办法能拖住龙逍遥一段时间。现在该我了。
此惊人的魂环配置。光明龙神蝶，龙神附体。这股气息是，这是第一魂技，灵翼铡刀。龙神怒！第三魂技，光明龙神斩！不同的武魂似乎对龙逍遥的黑暗圣龙有品级上的优势，但双方的实力差距实在太大，这局面恐怕维持不了多久。我要尽快出手。刚才这一击，竟令我的武魂出现恐惧与战栗。我已经100多年没有过这种感觉了。这就怕了，还没完呢！第七魂技，武魂真身，光明龙神蝶。神降临！他身上的龙神气息，骤然变强了。以龙神附体状态施展武魂真身光明龙神蝶，会自然进化为龙神降临。只有这样，才能将龙神对黑暗圣龙的血脉压制释放到最大。龙神之光！灵魂冲击，第七魂技，冰帝之身。龙神咆哮！地掌，大寒无雪。再来！这一掌是什么？我仿佛回到了200年前。
合力使出的冰雪二帝之骄傲，再加上地场和好东掌，温度降到了恐怖的零下240度。这种极寒终于冻住了龙逍遥。我要抽空全部魂力释放冰暴术，才有一线生机。虎童，助我！冰暴术加上梧桐的攻击，威力已经媲美封号斗罗的全力一击。梧桐，我们赢了吗？你们两个小家伙，确实给了我很多的惊喜。真没想到，现在的年轻人竟然已经能够做到如此程度了。果然是一代新人胜旧人呐！多漂亮的小姑娘啊！200年前，我也曾遇到过一样美貌的姑娘。游戏结束了。你现在可以选择，我这匕首之中蕴含着黑暗元素之毒，就算是你的极致之冰也克制不了。当然，他的是光明之体，就更扛不住了。是刺自己一刀，还是我刺他一刀？一共有9次机会，每一次都必须刺在躯干位置。我数一个数，你刺一刀。你犹豫的话，我就让他帮你分担一刀。9刀之后，你们就可以走了。你堂堂极限斗罗，竟然拿一个女孩子来威胁我！给你1分钟考虑时间，然后我们这个新的游戏就开始吧。奉劝你不要动什么歪脑筋。老夫是99级极限斗罗，任何细微的变化都逃不过我的眼睛。比如你想要杀我的眼神。补充一条规则：你捅下去的每一刀，都必须有2个洞才行，也就是要扎穿自己。你说话算话。
太疼的话，可以让他承受。下一刀，让给我。无头，我有件事情想要拜托你，可以吗？无头，当年我刚刚进入史莱克学院的时候，才11岁。那时候，我有一位室友，一位有洁癖但却有点懒惰的室友。他有着英俊的相貌，强大的实力。他的名字叫做王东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不奏无名之辈。我叫王东。不要停！虽然一开始闹了点别扭，但我们很快成了朋友，一起参加了6年前的全大陆高级魂师学院斗魂大赛，并且一起赢得了冠军。后来，我作为交换生去了日月帝国。等你回史莱克学院，说不定就能见到我姐姐了。我走了。那咱俩就在这里。是我最好的朋友。你不是有皇家？等我迫不及待地重回学院的时候，我却找不到他了。但就在当夜，那个名为海神园的夜晚，他回来了。他告诉我，他的真名叫做王东儿。6。从此，我的世界被他填满。以后无论发生什么，我们都要一起面对。雨浩，停下！最后3刀留给我。我们不是说好，无论发生什么，都要一起面对的吗？我与东儿相识相恋，早已约定共赴余生。但命运总是在最关键的时刻开起玩笑。不是。乾坤问乾坤，我失去了他，是我一直将你当成是失去了记忆的他。我希望能够通过我们的武魂融合，来确认你就是他。可是我失败了。那时候我才明白，你不是他。梧桐，如果未来你见到一个和你相貌一样的女孩子，或许她就是冬儿。不要告诉她今天的事，就让她忘掉我，快乐的活下去。我将会用生命来守护你，生生世世。9刀已成。